辛苦了啊！卖豆腐啊，卖豆腐嘞，卖豆腐嘞！走路看着点啊！豆腐脑儿，卖豆腐脑儿，卖豆腐脑儿嘞！那个医生一天吃多少回啊？盒上面有说明啊。好，谢谢医生啊。哎呀，不用想那么多啊，下班轻松。那我去买点水果吧。你想吃什么？啥都行。行，那我去了啊。想吃点什么随便点。这个吧。这桃新鲜不？新鲜，老甜了这桃。这西瓜新鲜吗？西瓜也新鲜，刚从地里摘的。来点不？你能尝尝不？这哪有尝的？我就尝一勺。行行，尝吧尝吧。好吗？哎，就尝一勺啊。我让你尝一下，我整这么大勺啊！哎，这是多少？这我买了，这个也算我的。你再给我再来一个这个。这你一吸完，感觉好幸福。行了吧，下次记得请我吃饭，带着点钱。西瓜，西瓜，卖的咋样了？刚卖出去点。哎，我跟你说。自从咱们换上了地沟油之后，咱们的利润涨了好多。你看，老婆，嗯，你说咱们这样好吗？那地沟油吃了也不健康啊。哎呀，管他呢，反正也不是咱们自己吃，受害的也不是咱们自己。老婆，嗯，你说我们这样好吗？怎么了？这西瓜里边打甜蜜素了。对肾功能不好，而且还能治疗癌。哎呀，管他呢，又不是我们自己吃，受伤害的也不是咱们。孙医生，这个药效不怎么好吧？这吃了一阵子也好不了呀。哎呀，你才来，你不懂，这个药它利润高。那他岂不是要疼好多天啊？你管他呢，生病又不是我们。点个赞，关注一下吧。